现在是下午16:14，这边是这个四川的一个小城，他们 GDP 倒数第四的一个城市啊，也是这个进西藏必经的一个城市啊，自驾318，大家补给的一个地方，或者你在这边租车。这个就是雅安呀，位于这个四川盆地西部边缘的地带，看看这边的这个城市风貌和模样啊。那这个也被称为雨城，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区域就是本地的中心城区，也叫雨城区，雨特别的多，但是雨不大，小雨阴雨连绵啊，那比重庆还厉害，重庆被称为雾都，它这被称为雨城，就知道哪个厉害啊，重庆就是雾子阴子，但是下雨的比较少，它这边就是雾子阴子，下雨还挺多，哎，好家伙！啊，这里现在他这边这个城建我感觉还可以，他这边有共享电瓶车，没有共享单车，有共享电瓶车。四川其他很多城市我看都有，因为我都去过。他这个城区的话，现在发展进度还不错啊。原来的那个老城区好像都被拆了，就是这一片的，这边都是熊猫的那一个，因为他这边被称为熊猫的故里啊。有特别多的熊猫，那个山里面不知道会不会有圆滚滚的爬下来，爬到这个居民区啊。这看到一只熊猫，那还挺可爱的，虽然它想干掉人很容易啊，死铁兽，但是看它圆滚滚的样子，哎，确实相当可爱。看我这边，这树壁子都是熊猫的形象，有点像外星人，这熊猫整成外星人的模样了，外星熊猫树壁子。看这个是他们公园了，啊，也是都是这个熊猫，它那往里面都是那种新建的住宅区，那边就是群山的，看见没？我的天哪，这个城市的话，物价还好，不贵啊。反正我吃碗面13块，当地的三鲜面和我在别的城市不一样，别的城市的三鲜面是用的那种新鲜的，有鹌鹑蛋嘛，还有那什么黄花菜。还有瘦肉，差不多这些。他这边的话是当地的这个山竹，还有那个山猪肉吧，感觉好像是，反正炖得很好，然后那个汤也很鲜，现炖的，不是用的那种调料包搞的，3块钱。然后那个面也是现揉的，现拉的，反正味道确实不错啊，这种纯手工的，说的我又流口水了。在别的地方好像没吃到过，在这边吃到了。喂，他这边也是在大连发展城建，这边现在都是在这个施工当中，所以他有的路是封起来的。这边是他们的汽车客运站，在这边的话主要就是靠公交的士啊，当然你自驾的话那你就开车就是最方便的，因为这边有共享单车，其实你骑共享电瓶车，共享电瓶车其实也还好，共享电瓶车的话它主城区这边都可以骑，你这个跑远的肯定不行，它就会自动断电。这个城市它检查那个 骑车戴头盔没那么严啊，它这边应该没有那么多人手去检查那些，反正我都没有碰到几个交警啊。哇，看这边就是他们的雅安应急广播啊 FM87.9 啊，然后这边就是他们的火车站，这里看旅游集中的时间段，还有那个进藏的这一个比较热门的时间段，这里人可能会多一点，反正现在比较少啊。你看这里，编织大地经纬，成就美好生活，中国铁建啊！哇，等这片建好了，不知道有什么模样，到时候就更霸气了。这就是雅安站啊，看一看。还是很厉害的，建得很好啊，从这边上去后面都是这个群山，显得很霸气啊。